兴业，今天要为大家介绍一款防狼警报器。这一款呢，就是我们店里面的防狼警报器 GL-L01，它是一款瓢虫外形的防狼警报器，它的声音呢有120分贝，适合给一些老人、女子或是小孩遭遇到危险的时候可以拉开，它会有很大声的警报声。来，让我们试听看看。拔起来，它的声音就会响起，之后把插销插回去，声音就会立刻停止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可以参考我们下方的详细资料。谢谢大家。